一个三杀，四个瞬间的一个刷屏，是宠儿与嗨嗨两个人的一个配合打掉了对面五个人。哇，但是反过来看到保卫者的一个发威，丹尼斯一个人 A 区干了四个。哇，这一下但是没有用啊，这边干了四个，但是没有办法，因为这边第一时间你广场没有压，迅速的就选择一个 RA 了，这是一个我觉得是习惯性的这个 RA， 因为广场没有压人嘛，第一时间你不可能这边人多的。而且其实 A 区包点的防守队员也没有做好准备，刚进包点嘛，对吧？看一看这边外国队伍 F3 采取了一个人梯，直接搭到水下口子位置，所以水下这个位点可以放了。对，这个时候可以基本上不用管这个点了。大概率就是百分之可能八九十的概率，这个位置是不会搜的，百分之百应该是甚至百分之百，对吧？对对对，这个点位相信大家如果说懂的话可以去学习一下，对吧？这个点位在于鲨鱼这张地图上，如果说你真的选择这样的一个价点，大部分情况下是不会搜这个点位的，除非走了一半鼠标丢针了一下，哎，甩到头上去了有可能那我就服了。对，但甩到头上你打不死人呀， 对不对？只能爆个点。那这样的话其实必须，我觉得也是可以放人的，因为他这个是广场没有压嘛， 对吧？你只有去，其实他这波就是属于一个重防 A 区，我三人 A 区，然后一个 B 点你自己玩，水下盘出不来，水下不出不来。看一下，其实我感觉相信这局要打 B 了，那怕是 F3 走远了。对，但是其实TGF 也不太敢去直接打 B 区，没有人敢直接打 B 区啊，对对对，因为这个点位很难过点 ，B 水门口的位置可以打到你 ，B 包点可以打到你，甚至于给个反白你就直接过不去这个位置了。就有些时候，其实你中路不放人，近点不放人，反倒会让潜伏者觉得你是不是有点疑惑，对，就不太敢打。到底你赌 A 了赌 B 了，甚至于你到底是哪个点人多，真的不知道。看一下这边小道是要选择爆这一波了。是四个人的小道，看一下广场位置，应该是有个人帮忙补白。我们来看一看宠儿第一身位拉出来是怎么样一个走位。我们来看四号位，四号位这边是五号位给了个白，直接是给了个保点白，这边会不会反白？一个连没打掉，漂亮啊！这波 TGF 的同步打得非常的有章法啊，瞬间只剩下必须的那位选手，我们来看一下是谁 ，Seven。哇，这颗雷先扎到小腿一下，没办法，直接打掉。这没办法了，就感觉现在 TGF 他的执行力特别强。你看宠儿他一个突破手，他不管爆点，我只怼插车，我哪都不管，我相信我的队友能把爆点打死。对，这种就是每个人就相信自己的一个队友，去把自己的背身给到自己的队友，对对对，这就是我觉得是一个好的团队。对，看一下又是第一天抢了吗 ？F3 终于醒过来了，说中路不能给他们，但是没有办法呀，一换一还是可以接受的，对，可以接受。其实这张地图保卫者中路的优势特别大，你没必要说第一时间就很怂就放了，对吧？对，你丢点道具也是让对面拖住时间，不让对面抢这个广场。对，那刚才我们看到其实是保卫者三人的一个广场前顶，对，然后最后是嗨嗨的一个一换一，那现在是一个四打四，四打四的话保卫者一定是有位置是空缺的，那这样的话就看到广场位置只有一个人来防守。对，现在广场就比较薄弱了，这个时候水下口必须要站一个人再看。哎，这边是过来人了，有可能要清一下广场。感觉现在很多队伍对于小道这个点啊，真的是情有独钟。因为小道点怎么说？你首先，比如说我们在小道一起丢个高爆，丢到叉车位置，对，那叉车位置就不用防守，不用去搜点了嘛。我们只有在爆点位置了，甚至于右手边。看一看这边同步性，闪光已经举好。等一下，走，一颗高爆，直接丢的是叉车。但这边爆点好像是没有搜。哎，老哥，搜点还是仔细啊。这边冯家业的一个三杀，冯家业的一个三杀，四个我觉得有了。哎，队友的一个补枪也是非常不错。就刚准备，你可能在之前说了嘛，你说这局输了要背锅了，肯定要嗷嗷杀人。对，嗷嗷的，不杀不行啊。看一下这边冯家业在，其实今天的这个状态还非常不错的。对，而且首先是这一点，就是说，如果你第一时间没有好有局，我刚准备说，我说第一天没有局的话，五个人机动性比较强，然后这边欧是选择打局，直接是杀掉一个。看一看。现在的 F3 觉得说哇，对面没有填封反而更厉害了， what 有点懵。这个冯家业是谁？心里想的哇，刚刚这波冯家业的一个补枪速度还是非常快的。哎，这边是这个雷，哇，前锋雷是闪的比较快，并没有炸到一些血量。我们看到广场与 A 区两个人的一个交叉防守啊，还是选择来到了广场位置，广场位置是有两名保卫者，我们看要不要反清。这边中路一颗白两颗白，但是不过去是什么个意思？就是他丢两颗闪，然后让近点位听一下有没有人动，有没有人开枪，就最起码知道这个死点没有人。对，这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我看一下欧这边的一个炸点，但只能这么说嘛，我们毕竟也不知道他们到底怎么想，不知道怎么想的，为什么会浪费这个手雷跟。哎，我想起来了，这边桥上局丢颗白，然后看有没有人桥上局，看有没有人出来。对对 对, 对，出来拉出来的话，欧可以直接狙掉他。对，毕竟刚中路有烟，然后让对方觉得可能我们会有人拉出来了。
这边哦架得很死，但这个位置并没有人，就看中路能不能配合队友，要清一下中路死点吗？哎，这边死点看到了，选择了反拉，哦，看到了，看到了，就确定右手边有人，但是左手有人，补枪，哇，这边来了个，如果不拐那一下，对。现在知道了，哈嗨的对枪，哇 ，seven 这边非常的准，也是稳住了枪啊。其实因为是哈嗨也比较着急，对对吧？他想迅速打到他，因为队友一直在爆点说这个位置是稳，确定在这个位置的人的。对，而且哈嗨的性格并不像我们，可能说熟悉的那些选手，可能说我给你绕一绕啊。哈嗨真的就是，哎，你跟我对枪最好了。对啊，我不用去找人，不用想那么多，对不 对？你跟我说 A 区，我直接去了，对吧？你确定一个位置，就哈嗨，我觉得像跟石头啊、绝技那种，对吧？就比较铁的那种。铁头嘛，铁头，铁脑壳，硬刚，但别人枪准这个没办法，这个没办法，这个就是别人的优势嘛。来看一看，刚刚这局其实F3 在中路的一个两人的一个交叉火力打得还是非常不错的。对，瞬间，如果说不是那个他点了一下右键拐出去了，我觉得刚那波就刷屏了，直接结束了，甚至于都没有刚才那个一v一的残局。手雷来了，看一下 face 这个点，还是我们刚刚之前所说的。但你反过来看到 TF 就是不打你水下，对，哎，感觉这波，哎，老哥，哎，我这个打巴掌了，来了，哎，这个真的不讲道理，我刚说完，真的不讲道理，哎，这个队好像没有狙，啪，狙击枪狙了一个，哎，这个队好像真的不打水下，啪，打水下了，对，真的不能乱说，现在，你觉得这波可以刷屏吗？我觉得可以刷屏，哎，就看 Face 第一个人，我觉得就看他第一个人选择打还是不打，如果他不选择打，可以刷四个，没打，哇。不是、哎，这个真的毒奶，不是，不好意思，真的，我觉得飞子这个，哎，我错了，对吧？你错了吧？我以后真的不毒奶，这种情况下一个没有打死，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真的没打死。哇，这个我们来看一下二打二的残局吧，这边，来看一看，血量上的话还是这个保卫者占优势的，但是我现在不敢说什么，好吧？看一下这边。漂亮，直接冯家业现在的状态非常的不错，就没办法，其实我觉得怪卡这种就比较适合世界大赛的解说，对吧？对，其实我比较适合解说国足的比赛，对对对，对吧？我觉得以后可以转一转足球，这个可能缺少的解说的时候，我可以去奶一下，对对对，我觉得中国进不了球啊，这个那比分也是来到了4-1啊。这边中路又是两人的一个架枪，就其实在刚刚水下那个位置我之前也有站过，像比如说那种很稀奇的点位，站完了之后第一个人没打死之后着急甩第二个，就是打不死，对，他以为第一个人打死了，对，所以就甩第二个，甚至于刚才就是真的没办法，第一个人没秒掉，而且真的如果这刚刚那局没打死的话，整场就心态崩了，真的已经崩了。我刚已经说了，最早我就说了，我说他现在来到国内的我们联赛状态不佳嘛，对吧？对 对, 对，刚才看完那局以后真的不佳，对，真的不这样，就还是需要自己调整一下现在的一个状态吧，还是要来看一看这边中路过点广场位置想走，看一下二号位这边在中路的死点，而且这马路上刚才一直在拉，小心闪光，哎，中路过了，这个时候看一下，哇，这颗反闪打得非常漂亮，空中是补掉了，但是瞬间这边一个刷屏，三个四个都打掉，现在是一个二打一，一打一，哇，最后的一v一，冯家业对阵，哦，冯家业现在状态真的非常的不错，九个人头，九杠三的一个，九杠三的一个数据，包括刚才已经连续拿了两个残局了，对，而且前面还有个刷屏，三杀的一个刷屏在我们的 A 包点位置，对，而且可以听到刚刚队友说，哎，稳一下，冯家业根本稳不了，哎，稳不了，稳不了，稳不了，脱缰的野马。真的稳不了，我八杠三，你跟我说稳，对，看一下，啊，对面心态崩了，这个时候 F3 也没有选择叫暂停，就已经崩了，就是想不出来。你在前期的时候，其实我觉得刚才是有可能有机会叫这样暂停的，对吧？因为比分上你们是保卫者，那反倒是一个落后，我觉得适当情况下可以叫暂停，但你在这时候都没有选择暂停的话，对，我觉得真的是有点崩了。但我觉得其实 F3 他现在队员心里想什么呢？哎，无所谓吧，他说输了就输了，我们有港口，反正他们没狙、刚才狙死一个，对，但是也没有一直打狙嘛， 对, 对吧，偶尔只狙了一把，看一下这波小道的一波同步，
我们来看一下小道，小道这边是还是有两名 H 的防守队员啊。对，其实在五号位这个选手真的比较关键，他每次都能把中路的拖着，然后不死，然后等 A 包点到了之后再打你背身。对，他是不让你过去，这个是最主要的。哎，看一下这边，哎，你要不要刷屏？瞬间的三杀，一瞬间，哎，这一把 H 包点上就非常好。他是直接拉出来打你了，对对对，第一时间我不把你放出来，他没有缩在这个叉车的位置。刚刚第前几局的一个 run 都是他缩在 A 区的这样的一个叉车，没有出来跟你打。对，刚才是直接拉出来，就是让你小到这个位置出不来，四个人在一条线上。而且刚刚其实在不像前面几回合中路十点是没有人的，刚刚这回合中路十点有人，他中路完全没压力，直接 A 包顶可以大大方方的拉到马路上打一区 A 小的。是的，我们来看一下这边 O 还是选择了狙击第一线想抢点，但是发现。因为有一个闪光也是向后退了一点，以后并没有发现有人过点，就可能人数可以已经是过去了。对，我们发现保卫者也是依靠这样的一个阵容拿到这一分以后，整个的阵容是并没有变，两个 A 区两个广场一个水下，还是打刚刚这一套东西。这边又来惹这个五号位的兄弟，应该又是 Face。 Face 真的惨，很惨。这是 Seven 啊，这边是换了 Face 决定去了中路，因为你刷不了屏的话，我觉得还是让他去一些补枪的位置。哎，这边来了，来了，直接秒，瞬间被反秒。这个冯家的枪，哦，但是这边 A 门拉出来打掉三个，瞬间的一个刷秒。我们看到，其实 O 刚刚这个甩枪已经非常的漂亮，但是 A 区的这样的一个防守队员直接是补到了水下，这个补枪的整个的一个时机掌握的实在是非常的不错。对，我估计刚刚其实打。Seven 打 O 这个侧身啊，O 一个甩枪把 Seven 估计有点打的有点 what 什么东西 what 5-3，上半场来到了最后一分，我们来看一下到底谁可以拿到这一分。对于保卫来说，这分是必须要拿下，如果你不去拿下的话，3-6担任保卫者，你是一个落后的话，在下半场的话一定是非常的难打。手雷来了，而且我们要看一看，其实 F3 在担任保卫者的时候也并没有使用任何一把狙击枪，但是你发现他们其实来到了保卫者拿分的全都是这样的一个战术。对，其实这个战术其实是我们最了解的一个战术嘛，两个三个，哎，有两个一血，虫儿有机会，不要抓，你们敢抓吗？虫儿现在非常有机会，因为两个一滴血的状态。对，虫儿打这种残废真的天生天赋就高。对，因为我蹭一下就死了嘛。对，这个时候了解宠儿的很多玩家，就平时宠儿直播的时候喜欢吃东西，吧唧吧唧吧唧的，对吧？然后他吧唧一下就死一个，吧唧一下就死一个，这个我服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有点害怕，因为这个时候，哎，转一下小道，有机会打掉三号位的。这边看到，好的，这个时间差。还有一个90，这边也是跟宠儿的一个爆点的宠儿，我觉得。时间非常多，虽然说 C 四掉了，但没关系。50秒的时间去打这样的一个残局是可以接受的。哇，这边要先走一下小道吗？这边是重防了一下小道，两个人堵 A 了。哎，我觉得这边 Sox 有机会送一下吗？漂亮，1v1，哇，这个要1v4了，真的，真的心态崩了。我估计这个时候爆点的 Seven 说 ：“What？ 队友怎么都死完了？”哎，要主动拉了。漂亮啊！这个、还好，这个、真的差一点点，宠儿就可以避掉这样的一个残局了。对，那上半场也是一个5-4，目前是 F3 的一个落后。看一下攻守交换以后，我们担任 TGF 的保卫者会怎么样做出一些战术？因为其实刚才连续拿分的保卫者战术全都是221，广场两个，然后 A 包点两个，水下位置就放一个保卫者进行防守。其实怎么说呢，在F3 他对阵 TGF 的。有两分是靠中路的前顶拿下，还有两分其实就靠他们队长 Seven 的一个残局。刚刚这把差一点被 1v4， 然后前面一把跟嗨嗨的 1v1， 他两次残局都赢了。如果不是这两次残局，哇，那真的崩了，那就7-2。7-2了，7-2的比赛。7-2基本上就是可以来到第二张地图了。对，因为在这张地图上，你担任保卫者被打个7-2，你真的没办法打下半场。还是要看一下攻守交换两边会怎么样。我觉得 F3 这战队。可能啊，并不会选择前期的 rush， 可能第一时间会选择一些卡点的一个状态。对，而且他们哎，就你知道，就是 F3 队员还有很多国外的队员来中国，他们喝的那些饮料是什么？嗯，其实我之前有去了解过，他们是那种跟我们红牛类似，红牛的运动型饮料，就是可能说你白开水啊或者冷水，然后放点，就是像以前那种怎么果汁一样，你知道吧？冲的果汁，然后摇一下喝的那种，就是
他们喜欢喝这种就是运动型饮料。对对对，有些人是矿泉水，然后这边 两勺放进去，然后摇一下就可以喝。然后我之前有喝过一次，很难喝，很难，就每个人的口味不一样嘛。 对吧。哎，也是跟大家聊聊肠胃的。刚才其实我有看到在之前有一个数据的一个榜啊，现在目前爆头率最高的是二星，达到了79%。哇，二星的这个爆头率，爆头王嘛，79%的爆头率，而且它的一个其他也是排在前10，这是最主要的。就是最恐怖的是，它一是这个爆头王，二杀敌数也高。对啊，前十的一个杀人数，爆头率是79%，就在我眼睛里面只有头，就只有头，看不到人的身体，你知道吧？就他看到一个人的时候，只有一个头出来，对，身体是空的，不打身体，这是很恐怖，真的太恐怖了。刚才也是游戏出现一些问题啊，没稍等下。但是在刚那一局，其实虽然出现问题，但我们可以看到 F3 刚才第一局就准备 rush 中路，对，结果一个掉线弄他们现在其实是第二时间要 rush 了。但是 F3 感觉其实国外队伍他的战术执行力是真的很有他们的一些东西的，但是有些时候就是被可能某些队员一个刷屏啊，就刷完了之后有点懵了。我们看下五个人的打 B， 五个人的必须枣子哥，对，一颗白，但是感觉这波要炸，这个 B 点直接往里进了，一波 B 点同步，里面冯家业已经抢到几条近点，看到了，看一下这边三个小道吗？哇，这一波阵地战啊，三个小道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第一个人看能不能拉得出来，应该是正门的打道具，但出不来，第一个人出不来，后面人很难打，哎，没反应，宠娃补过来有机会，这个位置是宠娃最擅长的点位。15秒，宠娃直接过去扫你了，这个没办法的。而且那个兄弟真的就是不出来，我都被你看到了，我也不出来。对，他根本不信这个是中国扫射，对吧？我感觉这个只要打个人进去的都会这么扫。对啊，肯定要扫着过去啊，因为已经确定位置，而且能透的位置。对。但你发现另外一名我们的前锋就是不出来，对，可能在国外人眼里面穿不死我，对，觉得没有这么玩游戏的，哪有扫着过来的，对吧？对，他真的就是扫死了。但这个其实我们大家都比较看的比较多嘛。哎，这边也是广场潜伏者是准已经是抢下来广场位置，我们发现 TGF 并没有选择这个占领广场位置，选择一个潜艇，还是选择了一个非常常规的跟刚才那一局一样的一个战术，就缩在后点防守嘛，我打一个回防，刚才就是4v4的一个回防。对，依旧是五个人，依旧是五个人，早到现在很虚，看一下这边又要打一个必须，哇，这边又是一换一，很针对，很针对。哎，但是这边是，我看什么位置打了一个包，是掉在了必须广场位置，哇，这个走远了，只剩下一名 seven 了，啊，最后这一波刷屏，而且包掉了，这是最干的，哇，一发 seven 的这个 AK 真的还挺准的，看有没有对枪的。冯家也来了，冯家也看一下，哎，很稳啊 ，TGF， 我给你打了。哦，都这样了，他都不跟他扫，因为 O 其实是使用的是 M4 嘛， 对吧？你都确定他是 AK 了，我如果是我就蹲下来慢慢点他，对吧？你反正你的穿透力并没有我高嘛，你看这边全都是砖，看冯家也这边很绝望，现在包点的这边 Saber 很绝望，你看冯家也不出来，这是最主要的。对，你再穿，哎呀，这个还丢刺了。没办法、啊、哇，真的绝望，看不到人，我不漏，那也是直接秒掉、哦、那 TGF 又拿一分， TGF 再拿一分，7-4，下半场也是单人保卫者是连续拿到了两分，我们看 F3 这边还是要选择广场，但这边有雷了，兄弟，看一下这波，哇，这个雷直接是 Diver Face 50以上的血量，对，这边是潜伏者打了两个半血，我们听到宠儿的一个爆点，小道士第一天有潜顶是看到人，那广场又被占领了，对，广场无所谓嘛，你发现其实 TGF 这个其实队伍就是你占领嘛，我无所谓嘛，我就打回防，这边 A 区是给了一些道具，但并没有选择打，不是，其实 F3 的队员一直在想，其实我们 B 点打进去了，并不是我们战术有问题，对啊，但真的是残局完成不了，而且有可能 F3 就是之前可能看别的队伍跟 TGF 打，说这个 A 爆点有个这个宠儿，哎，有点厉害，有点晃，不去惹他，不去惹他。我们去打这个 B 区，对吧？
早操每次都一换一，对，一换一其实对于 F3 来说是特别能接受的，特别能接受的。看一下这波 A 区同步性，哇，这边嗨嗨的一个双杀，又是一个跳扫，这边冯佳一的一个跳扫，直接是完成了这样的一个局面，4-8 ，TGF 再次一个领先，领先已经是达到了4分，下半场的话连拿了3分，对。实在让我觉得让 F3 这边打不开局面。说实话 ，F3 现在他脑子里在想，哇，他们其实真的就是枪法在去打我们。哎，这边直接选择中路第一时间的干拉，舍身位两个。干拉这边，哇，一打一，又是冯佳烨，又是冯佳烨。这局我好像看过，这局真的吗？这局我不敢说话现在。哎不，这局好像是对他的队友跟冯佳烨说稳一稳，直接秒掉。4-9，今天冯佳烨的状态实在是太好了。今天残局没输过，真的是残局没输过。对，好像尝一下输的感觉，他可能觉得。啊，算了，不能毒奶，不能毒奶，我真的有点虚。我刚才吃完以后，我就有点后悔。这边 TGF 已经拿到第一张比赛地图的一个赛点，再拿一分就可以直接获得胜利，直接选择一波水下的同步四人。哎，第二时间再回来，确定敌前没人了之后，溜了。哎，也没有，并没有说往前走啊。手雷来了。溜了，溜了。这边广场位置，贝斯也是唤起了狙击枪。手雷来了，手雷来了，依旧是广场位置是占领了下来 F3。我看到了吗？应该是看到一点头皮，可能感觉这下有点玄学啊。肯定是看到了，肯定看到了。对，要不然不能只穿两枪的。哎，看到了，补枪，手枪的补枪非常漂亮。但是这边后续还有冯佳烨也是从水下赶过来想要补枪，但是发现对面并没有追过来。我可以看到这边小地图 A 区小道已经落好位，现在是要打一个2-2的一个夹 A 区，但是最恐怖的两个人欧欧和宠娃在 A 区已经摩拳擦掌，最主要冯佳烨还拖了一个背身来了，又进圈到了。果然冯佳烨打了一个背身，这边一波刷屏瞬间结束。那我们也是恭喜一下 TGF 第一张地图10-4。